空间穿越到年代文里，一个柔弱的宋娇女配身上。原生亲妈被渣爹设计而亡，渣爹不出半个月便以照顾原主为由，将藏了多年的姘头和私生女接回家。自此原主便沦为了交易的筹码。渣爹为了升职，不惜让他顶替领导女儿下乡换取前程。后妈为了将女儿留在城里，竟出谋让他抢走了原身的未婚夫。本就身体孱弱的原主就直接这么没了。穿越而来的我决定不坐以待毙，打算使用空间异能搬空全家，留下极品一家人干瞪眼，自己头也不回的潇洒下乡去。行了，我同意下乡，不过既然我是为您下乡，那总得给点好处不是？给钱？嗯？什么？要啥钱？你们下乡是支援国家建设，国家管吃管喝的，要钱干什么？我有心脏病，吃的喝的不能太差，营养品、钱，你们都得准备好，钱也不用多了，1000块就行了。你怎么不去抢？那1000块可是留着给我闺女买工作，好作为嫁妆带进钟家的，万一嫁妆少了被钟家苛待怎么办？江瑶也不多话，拎起一根麻绳朝外走去，看到二人一脸懵逼。我不活了，后妈要逼死人了。江瑶你干什么？就算你想死你也别死家里啊，在我闺女安南顺利嫁进钟家前，绝对不可以有一点意外。夫妻俩赶紧追出来，而门外头也瞬间汇集了不少看热闹的人。我真命苦，从小没有妈，后妈面上心善，为了自己亲。江瑶剩下的话还没出口，刘爱玲便面色大变。江瑶你下来，你这是在剜我的心啊，只要你别这么祸害自己，你的要求我都答应。真的？真的。不过500行吗？你也知道咱们家就那么点钱。我命苦，自幼没有亲妈疼爱，营养品没得吃，肚子填不饱，被迫跟个。江瑶你闭嘴，你先下来再说。真让这丫头把私底下贿赂领导的事都搂出来，到时候别说竞争副厂长了，就是现在这个主任位置估计都不安稳。江瑶啊，你说的啥？说我命苦的人生啊，就是有人想拿我换。给给给，一分钱不少你，你先下来，先将人哄下来，再问问这丫头当年她娘给的东西藏哪了，我也就不缺这一点了。那您快去拿钱，我就搁这等着。我瞅着这绳子挺结实，这要不小心挂上了，一定能去找我妈了吧。江瑶你住嘴，去拿钱。刘爱玲狠狠地瞪了江瑶一眼，咬牙去拿钱去了。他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聪明了，还会威胁人了？难道阎王殿前走了一趟，把性子给变了，故意回来报仇的？罢了，就当花钱挡灾了，先将这丫头弄走再说。就这丫头的身子骨，到了乡下不出多久就得没了小命。没一会儿，刘爱玲满脸心疼地拿着一叠钱出来了，要不是外头还有看热闹的人，刘爱玲真想上前赏江瑶一巴掌。给你1000块。江瑶，我知道你一直对我这个当后妈的心存不满，但是我也为自己诉一句委屈，我自认为这些年对你不薄，好吃好喝的养着，现在你非得要下乡，又拿自己的身体来威胁我们要钱，我们当父母都不忍心自己的孩子受委屈，这钱虽是咱家所有的积蓄，为了你我们也拿了，就也希望你以后能懂事一点，不要这样任性了。江瑶置若罔闻，从凳子上下来，一把将钱拿了过来。钱我不数了，万一少了我会再找你要的。至于刘爱玲说的这些让人误会的话也都没关系，反正他马上就要走了，别人怎么说他可不在意，钱拿到手让自己的生活更好点才是最重要的。回到屋里后，安志宏冲过来就要将巴掌朝江瑶脸上招呼，江瑶也不避开，而是往前凑了凑。您扇您扇，说不定一巴掌下来我直接就死了，您这好父亲的名声彻底就留住了，不光给您省下钱和票，还能让您少了很多的麻烦，但是我妈留下来的东西您也就彻底的见不到了。对上安志宏吃人一样的目光，江瑶是一点都没觉得害怕，甚至有股想笑的冲动。他当然知道安志宏为什么厌恶他，看姓氏就知道原身随了母姓江，因为当年安志宏是入赘进的江家，原本说好生下第二个孩子不管男女都将姓安，然而江秀芳怀孕时工作劳累导致孩子早产，出生就有先天性心脏病，为了好好照顾原身，江秀芳便否决了生二胎的打算。从那时起，原本就不喜欢原身的安志宏就更不待见原身，认为原身的存在让安家绝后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安志宏越发想有人继承安家的血脉，恰好这时安志宏重新见到了当年眉来眼去过的小媳妇刘爱玲。重逢后，安志宏多次跟刘爱玲诉说心中苦闷，这时候已经守寡的刘爱玲跟他说，其实他的那个女儿是安志宏的，当年俩人分开的时候他就怀孕了，只是安志宏已经入赘江家了，他就只能打断牙齿往肚子里咽，随便找个男人嫁了。如今男人死了，他们又在续前缘，只要他愿意，他还想给他生个儿子，干柴勾烈火，于是俩人又搞在一起了。安志宏男人的虚荣心在刘爱玲这儿得到了充分的满足，越发对江秀芳不满，便偷偷的密谋了一场车祸。临终前，江秀芳将父亲留给他的遗产藏在什么地方告诉了原身，原身虽然性子懦弱，却也知道亲妈是为了他好，这次故意把他弄乡下去，一方面是真的厌恶这个女儿，另一方面也是想以买营养品为由让原身拿出来交给他支配。您还打吗？不打的话我就回屋了，我累了。您不是说还得让我去报名吗？我得养好身体不是？
说完，他转身捂着胸口往里屋走去。进到屋里后，江瑶将门反锁，然后闪身进了他的空间。上一辈子，他在末世求生，因此空间里囤积了各种的现代物资，衣食住行样样俱全。唯一让人心疼的就是灵泉水只剩下了一桶，他进来也是为了这个。要想治好原身的心脏病，不是一天两天就能治好的。明天就要去报名下乡，那今晚必须再喝上一次灵泉水，好歹让这身体有力气收拾一下各路人渣才行。灵泉水不能多喝，一次大概500毫升的量，之前江瑶已经喝过一次了，不然今天哪有本事跟那两口子斗智斗勇，将今天的量喝下去。江瑶心口的疼痛瞬间消散不少，身体的力气也慢慢的恢复了许多。按照我的计算，这么一桶灵泉水也就刚好够将原身的病治好，再多的优势大约是发挥不出来了。算了，人不能太贪心，安稳的日子比什么都重要。江瑶，你开门。江瑶，你怎么能这么对爸爸妈妈？爸妈对你多好，你怎么能伤他们的心？既然你是你爹妈的好闺女，那你明天去报名下乡吧，正好全了你的孝心。凭什么我去代替下乡？你下乡是应该的。哼，你别忘了，我有先天性心脏病，原本就可以不下乡，而你作为长女，岁数也到了，你才是该下乡的那一个。江瑶懒得搭理他，伸手将他推开。安南惊讶地看着吃错药的江瑶，一时没反应过来。外头刘爱玲已经做好了晚饭，看见江瑶出来，安志宏脸沉了沉。跟姐姐大喊大叫像什么话，还不跟安南道歉。知道的说您是个好后爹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您是我后爹，是安南的亲爹呢。江瑶，道歉。江瑶站起身来，哗啦一声直接将饭桌给掀了。在一家子震惊中，江瑶迅速跑到屋外大声喊道，救命啊，安主任要打死亲闺女了。安主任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好好的饭不吃都扔地上，这么糟践粮食可就是你们的不对了。就是啊，现在粮食多金贵，我们家都还吃不饱呢。这不是我们砸的，是江瑶，这孩子跟我们闹脾气，所以卸了桌子。江瑶，你太过分了，你怎么能糟践粮食呢？你别装病，你过来说清楚。我说你们一家子怎么回事啊？江瑶身子骨本来就不好，你们还在这埋怨他。你们以前说他脾气大窝里横，可我怎么觉得你们一家子欺负他一个呀？就他弱鸡一样的小身板，那桌子他能掀得动吗？就是啊，他身子骨那么弱，怎么可能是他掀的？就算他不听你们的话，不愿嫁进钟家，你们也不能这样啊。你们几个老不死的胡说八道什么，就是江瑶掀的。哎，你这孩子怎么说话呢？就是安主任，虽然你是主任，也得好好管教孩子啊，怎么能随口脏话呢？你闭嘴进屋去。哼，做饭不容易，买粮食也不容易，我还能舍得掀了桌子？那可不好说，说不定有人故意用脾气呢。算了，先不跟他计较，还是先把东西哄过来重要。大娘，谢谢您了，刚才我迷迷糊糊好像听见您说我不想嫁进钟家。是啊，那不是我不乐意。江瑶，今天是我错了，不该凶你，咱们关门说话。可今天这事我冤枉啊。对，你是冤枉的，是红兵不听话掀桌子还想诬赖你，妈一会儿就训他。见江瑶站着不动，刘爱玲一咬牙，拽过安红兵摁着屁股就扇了下去，扇得安红兵哭得嗷嗷的。没想到您真打啊，我都没让您打，您非得打的，这可不赖我。大娘，您真是个好人，刚才躺您怀里好温暖，我还以为我妈活了呢，我是真想我妈啊。说完，江瑶捂着胸口跌跌撞撞的朝屋里走去。王大娘听着这话心里怪不是滋味的，当年江秀芳活着的时候可照顾他们一家了。哎，可怜的孩子啊。回到房间后，江瑶将门反锁，从空间里拿了一份点心就吃了起来。嗯，江瑶你开门，我要睡觉。江瑶置若罔闻，继续吃着晚饭，这可把外头安南气得不轻。你跟他置气干什么？现在最要紧的是让他赶紧下乡去，不然把你和钟明辉的事捅出去可没你好果子吃。你今晚就先睡客厅打个地铺，等他走了，那房间整个都是你的。哦，是啊，不光以后房间是我的，就连那个英俊又多金的男人也是我的。瑶瑶，起床了，给你熬了小米粥，煮了鸡蛋，快起来吃。吃好了吧？那走吧，我们现在就去报名。江瑶也不含糊，起身跟着他出门。待俩人一走，刘爱玲便跟安南对视一眼，忙里屋去了。只是怎么翻也没找到那1000块钱，还有那么多票据，真是奇了怪了，这他能藏哪去啊？1000多块钱呢？您非得给他那么多干什么？现在好了，钱要是拿不回来，我那工作可怎么办？不行，得继续找，反正报了名，他不下乡也得下乡，这钱可不能让他拿走了。瑶瑶啊，我这也是没办法，要知道你是爸第一个孩子，爸心里头最心疼的还是你。江瑶险些吐出来，忍着不是瞥了这位君子一眼。爸，我知道您心疼我，您知道这时候您最该干什么吗？干什么？给钱给票啊，下乡建设祖国是件非常光荣的事儿。可我有心脏病，这可是个娇气的病，1000块钱可不当啥，不把身子骨养好了怎么给国家做建设，您说是吧？你才要去1000，你居然还敢要，
你怎么开得了这个口？哼，我为什么不能要？您是我爸，说最心疼我，结果您的钱不打算给最心疼的孩子，合着您嘴巴开开合合的就是哄我玩呢。我累了，我觉得我这破身体不适合下乡了。然后捂着胸口开始咳，虽然他也不知道咳嗽跟心脏病有什么关系，反正怎么弱怎么来。瑶瑶，你从小就是个听话的孩子，爸也想多给你点钱，但是家里孩子那么多。孩子那么多，就俩是您亲生的，您非得给人养孩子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安志宏被堵了一下，没法跟江瑶说安南也是他的孩子，便顿了顿继续道，虽然这样讲，但南南是个好孩子，喊我一声爸，我就不能亏待他。所以您就亏待亲闺女，把您亲闺女的未来男人也让给妓女了。江瑶，走吧，晚了一会儿天都该热了。你身体不好，别走那么快。你老爷当初留下的东西，你也不能带下乡吧？不如交给爸爸保管，等你过个一年半载回来了，爸爸再还给你，怎么样？不然总是放在外头也不安全，你说对不对？您说的没错，我考虑考虑，您如果多给我准备点东西，说不定我就想通了。想的可真美，我有现成又安全的保险箱，不用给你这么个渣爹保管，我脑子又没坑。报名下乡的是，这不是孩子前几天不舒服就来晚了一些，现在不晚吧？还算赶趟，再不来我们就该挨家挨户找上门了，你去那边填表吧。随后安志宏把江瑶的医院证明和领导女儿的单子拿了出来，顺带里面还加了几块钱一起交给了李主任。这事儿你自愿的？对，下乡我自愿的。李主任虽然不理解，却也没为难，这样的事儿这几年并不少见，只要双方达成协议，他也就给办了手续。我去上个茅房，你先填着。望着他离去的背影，江瑶觉得老天爷都在帮他，忙站起来对李主任鞠了一躬。主任您好，报名表能再给我一张吗？你是说你的姐姐到了年里，没有工作也没有结婚，而且还没下乡？那个，李主任，我还有一件事想拜托您。请讲。就是下乡的补贴，您能直接给我吗？我爹给我找了个后妈，然后他就不要我了。放心吧，我懂，那我就给你两姐妹一起办下乡了，反正早晚的事儿。知青办每年都会核查辖区内没结婚没工作的青年，他倒一样得提下乡，你这也算提前做好人好事了。谢谢您了，李主任。待会儿您帮我瞒着点我爸，我爸心里头啊，早没我这个亲闺女了。成，我帮你。虽然你们是亲姐妹，但是按照政策不能分一块。我跟你讲，东北虽然远了点，但是那边生活条件好，你去那儿准没错。李主任，您真是个好人。东北好啊，离这十万八千里，等我走了之后，他们连我人都找不到。嘿，他在西南，正好在个对角线上，看来我俩八辈子也没往来了。这是你俩的下乡补偿金，一人135块，这钱你可得给你姐打了平条的。您放心，我可是社会主义接班人，不可能私吞的。就在这时，上完茅厕的安志宏走了过来。办好了吗？李主任，那补偿金。那钱我已经给你闺女了，没说下乡补贴还得给爹妈的，这是国家补贴给孩子的，你说是吧？1000块都给了，也不差这100多块，赶出去再要过来就是了。嘿嘿，李主任，您说的没错，那我俩就先走了。江瑶，家里才给你1000块，这钱你再拿着不合适吧？你弟弟要上学，你姐也得准备结婚的事儿，方方面面的要用钱。此时路上已经有了行人，江瑶见此，不管3721，大喊道：爸，我都答应您，替您领导的女儿下乡了，您竟然连100多块钱的补贴都要拿走，拿着卖亲闺女的钱养儿子，养别人女儿，您就不亏心吗？门沿后往的行人很是兴奋，纷纷朝这边走来。安志宏则被气得不轻，瞪着江瑶怒道：你还有脸说？刚给你1000块，家里都没钱了，你怎么就这么不孝顺？什么1000块？各位叔叔阿姨大娘大婶听听，谁家舍得给闺女1000块去下乡的？而且我家里有后妈季姐季弟的，我连未婚夫都被季姐抢去了，我是那能要来1000块的人吗？此话一出，众人怒不可遏，纷纷上前替江瑶鸣不平，而江瑶则是头也不回的直接走了。反正都要下乡了，谁不让我好过，我也让他不好过。不过在下乡前，还得做足充分的准备。他空间里物资虽然多，但很多东西在这年月不能拿出来，还是得准备一些这年月才有的东西。但凡是原生妈给置办的东西，全都带走，就算是扔掉，都不留给他们。还有外公留下的遗产，按照原生的记忆，他就藏在那个老宅里。江瑶，看你干的好事。哟，您总算跟上来了，他们没为难您吧？你马上要下乡了，这事我也不跟你计较了，但你外公房子的钥匙还有东西，我觉得你还是交给爸保管比较好，这样平时我也能去看古房子，总归是老人辛苦创下的家业，别再塌了。就算塌了，那地也是我的，我以后再盖新的。至于给您，您是想留着给安红兵那兔崽子娶媳妇用吧？那是你亲弟弟，是你结婚以后你娘家的依靠。切，得了吧，就他那看我不顺眼的德性，我还能指望他以后给我撑腰？
您骗小孩去吧。说到下乡，我还缺雪花膏、营养品什么的，前面就是百货商店，您正好去给我结个账吧。我突然肚子又不舒服了，我去上个茅房。呵，什么亲爹，就是一渣男。购完物后，江瑶马不停蹄地朝外公房子赶去，寻着记忆很快便在树下挖出了一个坛子来，里头并没有多少东西，一本房本，500块钱，还有两只大金镯子。就这点东西也值得安志宏惦记这么多年，看来他根本不知道这宝贝具体有些什么。倒是这坛子看上去有些年岁了，说不定最值钱的是这个装东西的瓶子呢。随后他将除了房本以外的东西都扔进了空间，又去屋里挨个房间找了找，确定除了老鼠洞什么也没有了，这才放心离开。张大爷，请问曹厂长在里面吗？曹厂长在办公室，你去那找他吧。好嘞，谢谢您了张大爷。曹厂长，新华胡同的小院您还买吗？江瑶这一次走就没打算再回来，所以这房子他也不想留下便宜了那一架子，而且还不能卖给普通人，万一卖个怂蛋跑去跟安志宏商量，那可就完了。但曹厂长就不一样了，有钱有胆，更不惧怕安志宏，甚至当年还追求过江秀芳，只可惜当时江家要招赘，曹家就这一个儿子，最后便不了了之了。江瑶啊，那院子你真舍得卖啊？张阿姨，如果不是没办法，我也不会卖的。我现在要下乡了，以后说不定也回不来了。这房子与其放在那儿便宜了其他人，我宁愿这房子卖给您，起码您和叔叔都是好人，会好好的对待这房子，也不会亏待了我，您说是不是？你下乡，安志宏让你下乡的，你不是有心脏病不用下乡的吗？还有你母亲那工作呢，他也不给你。哎，一言难尽啊。于是江瑶添油加醋的将这几天的事说了一遍，听得二人是一脸的难以置信。你真的想好了，这事以后可没办法反悔。不可能反悔，但您得给我一个实在价，比市场价低点没关系，但是太低的话我宁愿不卖。放心好了，我坑谁也不能坑你，走吧，去房管所。三人到了房管所，询问了好了价格，便退到一旁商量道。既然市场价700块钱，那我给你800，那100块钱是我看在你外公的份上给的。60年灾害的时候，你外公给了我家二斤玉米面，让我们一家子撑过来了，我们不能忘恩负义。没问题，曹叔叔，那我们去办手续吧。这边才把手续办完，那边安志宏也得到了消息，带着刘爱玲火急火燎的就来了。江玲，你干什么卖房子？你经过我同意了吗？曹厂长，大家都是乡里乡亲的，你怎么能这样？江瑶和孩子家家的说卖房子，连个大人都不在，你怎么就给买了？哼，房子我就买了，怎么的？安志宏不敢跟曹大柱这样的胡人叫板，只能将矛头对准江瑶。你给我把房子要回来，没有我的同意，谁准你卖房子的？那房子写的我的名字，我怎么就不能卖了？而且现在卖也卖了，您在这瞎叨叨也没用了。我不管，你赶紧的把房子要回来，那房子咱们不能卖。哟呵，想要回去门都没有，我可是付了钱走了正规手续的，你想拿回去也得问问我的拳头答应不答应。就是，如果不是你这个当爹的不做人，他能卖房子？当爸的不说护着自己闺女，逼着亲闺女把从小定下的亲事让出去不说，还得让他代替你领导女儿下乡，有你这样的爹真是倒了八辈子霉了。被人当众掀了脸皮的安志宏气得直咬牙，连忙反驳道，小孩的话你也能信？他都成年了，怎么被你们一家子欺负还不让人说了？刘爱玲见看热闹的人多了，心里有些慌，怕这事儿传出去不好看，忙拍了拍安志宏，小声道，别说了，房子已经卖了，咱们还是回去问江瑶要钱吧，而且现在是你选举的关键时期，你在这里吵下去会影响你的形象。卖了就卖了吧，曹厂长你们走吧，后面的事是我们的家事了。江阳，我们送你回去吧。大叔大婶，你们甭担心，我这都要下乡了，还有什么怕的，大不了我一根绳子吊死在门前，找我亲妈去。说完江瑶子捂着胸口踉踉跄跄的跑了。等安志宏到家的时候，就看到江瑶又把麻绳挂在了门框上。你又要干什么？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，卖房子的钱是我去乡下活命的，你们敢抢我就敢挂在这。很快门口又聚满了一群看热闹的人。安主任，你这样可不好，好歹是亲闺女，别太过分了呀。就是啊，孩子可怜，打小没吗？看看这都让你们逼成什么样了。好了，别胡闹了，你下来，谁问你要钱了？那我再谢你们一回。江瑶，这是你的娘家，就算你下乡了，这里也是你的家，你非得要跟我们闹成这样吗？切！还有我路上跟你说的，你外公留下的。安志宏还没说完，江瑶哇的一嗓子大喊道，我外公给我留那点东西你也想抢，您果然是后爹，我命苦啊。江瑶，你怎么了？可注意点身体，有需要帮忙的地方就喊大娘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您王婶。爸，还要吗？不要我回屋了。安志宏只觉气血一个劲儿的往上冒，手臂抬起又放下，好半晌才摆了摆手。看来这是不好办了，这眼瞅着要下乡了，
可如何是好啊？回到房间，江瑶便思考起了如何报复原生的渣男未婚夫。这门亲事是两家的老爷子从小给定的，只是没想到俩老爷子去世后，钟家嫌弃原生有病，但又碍于钟家地位不好直接反悔。后来安南又跟钟明辉看对眼了，钟家就想既然都是安志宏的闺女，那就换一个身体健康的。于是在父母的授意下，钟明辉就跟安南好上了。可怎么让两个年轻人顺理成章的在一起，两家人也是煞费苦心。而那天原生之所以看到钟明辉跟安南抱在一起啃，其实是两人有意为之，为的就是让原生急火攻心，能死最好，死不了也可以让原生知难而退，最后主动退婚，这样就可以顺理成章的让二人在一起了。既然你俩那么想要名正言顺的在一起，那我就来帮帮你们。江瑶起身从安南的枕头下搜出好几封信来，打开一看，全是他俩来往写的情书。江瑶连忙将信塞兜里，趁着还没下班直接奔着纺织厂去了。大叔好。你好，又来接钟主任啊？是啊，他现在下班了吗？没呢，钟主任可真是辛苦，听说最近每天都在加班。江瑶抬头朝办公室望去，只见有一间办公室的窗帘遮得严严实实的，而这间就是钟明辉的。安南最近几天每天都会趁着下班的点混进厂里，钟明辉则以加班为由晚走，两人便在办公室里约会。曹副主任下班啊？是啊，找我有事吗？嘿嘿，也没啥大事，就是我有个惊喜想送给钟主任，想请你和大叔跟我一起过去，好有个见证。哼，正好可以从钟明辉对象这儿打听点敌情，凭什么我一把年纪了还要被个资历比我浅比我年轻那么多的人管着。行啊，正好我也没啥事，我们一起过去。三人朝办公室走去，只是还未靠近就听见稀稀疏疏的说话声。曹副主任探头仔细听了听，顿时瞪大眼睛，不等江瑶说话便直接冲向办公室。不要脸，不要脸，非常不要脸。钟明辉慌忙去推开安南，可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安南怎么可能会松开钟明辉，他死死地抱住钟明辉哭道。明辉，怎么办啊，我不想被抓去挂牌子游行。你们。王大爷，快点，快去喊医生啊，不对，先去喊委员会的来，我们要抓奸了。这次，我要将你俩狠狠地钉在耻辱架上。